谁能想到，荧幕上风情万种的柳岩，私下独居的日子竟如此平淡且幸福。44岁未婚未育的她，生活在北京的独栋别墅中，不迁就任何人，不被世俗标准绑架，把日子过成了无数女生梦寐以求的模样。我独立生活了几十年了，像我这样，就又没结婚又没生小孩，工作还不错，然后自己经济又独立，其实很多女的觉得这样的日子简直就是神仙般的日子。这是柳岩在北京的家，走近便能看到宽敞的大客厅。独自生活的柳岩在家主打的就是一个随心所欲，每天光是穿着一双袜子，在房间中自由穿梭，喜欢穿搭就把衣帽间里装满了衣服，客厅的物件随意的摆放着，可谓是乱中有序。喜欢吃零食就准备满满当当的零食，完全没有女明星客在骨子里的身材焦虑。喜欢香气就准备了各种各样的大牌香薰。喜欢鲜花，她也会定期更换新鲜花束，每个房间角落都透着松弛的惬意。比起一尘不染的样板间，这种带着生活痕迹的凌乱，才是真正家该有的温暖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柳岩刚北漂的时候住过月租几百块的地下室，连独立卫生间都没有。如今能把家装成自己喜欢的样子，全是靠自己一步一步打拼出来的。早上9点，柳岩就醒来了，精致的她敷上了面膜，头上戴着粉色的发箍，穿着独特的碎花裙子和俏皮搞怪的高筒袜就出来了。那模样完全与出现在荧幕上的精致产生了极大的反差。当别的女明星都已经开始养生时，柳岩一大早起床就开始酷酷炫起冰块，甚至给自己准备的水果茶中也要加上许多冰块。他听说还吃冰块，就是一边咳嗽。我也这样。就这样，他一边咳嗽一边猛灌冰水。他对冰的执念几乎是刻进了骨子里，不管是果汁、咖啡还是白水，都要加满冰块才够味。我也知道喝冰的不好，但是我就好这一口。冰块是我生活当中必不可少的食品。柳岩的生活看似随意，但是不缺精致，因为自己喜欢香味，她便买了各种各样的香薰，摆在客厅的各个角落。有时间的时候还会出门买几朵鲜花，细心的整理进花瓶。那生活的仪式感简直拉满。一番仪式感之后，柳岩终于想起给自己准备早饭了。柳岩的刀工还是出了名的能打，厨房里还专门备着磨刀石，简单的将刀打磨锋利后，柳岩便开始备菜了。整个过程行云流水，她日常的饮食也十分清淡，一眼看去满满一锅全是蔬菜，调味也只放基础的调料，主打一个健康低卡。因为我不太吃动物脂肪类的肉，或者是一些高油高盐的食物，蔬菜就是一定要给够的。没过多久，柳岩的好姐妹上门做客，还没刚坐下就被柳岩安利了全冰饮品。你喝啥？你喝啥？苏打水。你要冰块吗？可以有，可以没有。要点吧，要点吧。看你高兴放就放点吧。苏打水不放冰块。何洁看着满满一杯的冰块，心里满是担忧，但不得不说喝起来那叫一个过瘾。考虑到朋友远道而来，柳岩决定亲自下厨准备个椰子鸡火锅，可椰子水忘记拿出来化冻了，下一秒她就对着冻硬的椰子水直接劈成2半，溅出来的冰碴子捡起来就往嘴里送，牙口好的完全看不出是40多岁的状态。都说女明星偶像包袱重，可柳岩的这份随性真的半分都不像演的。椰子鸡刚出锅，另一位好友便到了，他连忙张罗着2个好友先动筷子，自己则继续忙活着剩下的菜。谁料他一个不小心刮花了指甲，放着专用的指甲锉不用，随手抄起厨房里的磨刀石就开始打磨，效果居然比专业工具还顺手。哎，这个贼管用，比那个锉指甲的好用。磨刀石磨指甲。其实我也很少做指甲，因为我做家务。他全程忙前忙后，没停下来歇过。我每次来他家，就没见他在沙发上坐过一次，就一直在忙活。看似大大咧咧的性格，其实藏着最细腻的贴心，也难怪他在圈内人缘一直这么好。饭后几人围坐在一起聊天，何洁说起将柳岩的素颜做饭的照片发到朋友圈，很多男人看了都不禁夸奖，这样的柳岩十分有魅力，但她却直接一句话清醒回怼，他们是觉得一个女的素脸朝天的在做饭很动人。不是，你不是柳岩就好了，他们就会觉得说，其实你普通一点更好。如今44岁的她，既没有被年龄数字绑架，也没被世俗的婚恋标准裹挟。不用迁就伴侣的生活习惯，不用为家庭牺牲自己的喜好，把日子过得松弛又自在。太多人把结婚生子当成女性的人生必答题，可柳岩用自己的生活证明，人生从来没有统一的标准答案，能把日子过成自己喜欢的样子，活成自己的靠山，就是最大的圆满。